脂漏性皮肤炎的诊断在一般皮肤科医师来说不是非常困难，它主要依据的是临床现象。那就像我们在最开始讲的，除了小 baby 的脂漏性皮肤炎不谈，一般成人脂漏性皮肤炎它都发生在眼区，所以它会从头皮的头皮屑开始，然后最常见你初期的症状就是在眉毛间的一些红红，然后鼻翼的红红，这是最常见的。然后之后它会在胸口脱皮，那个已经到很后面了。所以如果你在这些地方看到轻微的发红、轻微的脱屑，然后你大概就可以考虑去看医师，这时候他就会告诉你大概是脂漏性皮肤炎这样。那在什么情况下你一定要去看医师？其实脂漏性皮肤炎因为蛮常见的，大概差不多10%-20%的人，常常脂漏性皮肤炎的病人常常处于中等发作状态，所以你需要去看医师的情况是因为你的皮肤已经红了，已经干扰然后不舒服了，你不太好睡觉或者会痒，这时候我建议你还是去看一下医师。当你确诊为罹患脂漏性皮肤炎的时候，你就要去思考一般医师怎么看待这个疾病。一般医师在认为脂漏性皮肤炎，就像我们一再强调，脂漏性皮肤炎就是油脂过多然后造成皮肤发炎，这是它最原始的病例嘛。所以第一个，油脂过多这件事跟体质有关，因此有些人会有脂漏性皮肤炎，有些人不会。那油脂多的人当然比较容易罹患，就是你家很有钱不表示你要乱花钱。然后油脂过多这件事跟体质有关，因此脂漏性皮肤炎几乎很难断的。然后之后呢，因为油脂过多就造成皮屑芽孢菌的增生，所以你在做脂漏性皮肤炎的时候你会考虑到杀菌，对吧？然后接下来脂漏性皮肤炎的皮屑芽孢菌增生以后它造成发炎，所以你会表示它抑制发炎。所以一般医师在治疗脂漏性皮肤炎的思考大概是这样，第一个不要熬夜，保持作息，让它不要出油，因为我没办法控制你的体质。第二个，如果它出油的皮屑芽孢菌我就杀菌，那如果杀菌也控制出油，它还在发炎，我就给点类固醇。所以基本上脂漏性皮肤炎的治疗逻辑大概就是这三段论这样子。接下来我们要谈到的就是比较争议性的话题，就是类固醇到底是好东西还是坏东西。身为皮肤科医师，我要跟各位讲一个很重要的概念。现在已经21世纪了，简单讲，你有药，你为什么还要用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？你懂我意思吗？就是说，类固醇其实是好东西，它拯救了很多人类的事情。但是类固醇最主要问题就是为什么大家谈类固醇色变，并不是因为类固醇本身，而是因为它太好用了，所以大家就滥用。类固醇在皮肤科历史上最有名的一个东西叫富润康事件，就大概差不多40-50年前，台湾开始经济腾飞的时候，然后一堆人跑去买那个美国仙丹，知道吗？然后我阿公阿嬷当年去日本的时候，然后买了一大堆那个美国仙丹药膏回来，然后这个也可以擦，那个也可以擦，这样类固醇滥用才是真正类固醇的问题。那因此脂漏性皮肤炎的治疗里面使用类固醇的时候，其实皮肤科医师很担心的是，我开给你类固醇，因为类固醇效果很好，我开给你类固醇擦，你就很高兴，很高兴以后你就不来看，下次你只要一发作你就跑去药局买。因此类固醇最主要使用是滥用，长期使用。那因为类固醇这个东西它是抑制皮肤发炎的，另外它也会造成皮肤的生长的问题，所以类固醇最常见的两个问题是皮肤的薄化，皮肤的那个发炎的抑制使它的那个好菌跟坏菌的生长很错乱，以至于造成一些刺激性的感染，就是莫名其妙坏菌发炎。然后接下来类固醇还有一个更大的问题是，脂漏性皮肤炎的人如果他对类固醇上瘾以后，你在治疗他的脂漏性皮肤炎就会出现后续的问题，你要处理他原始的脂漏性皮肤炎的问题，你还要处理他类固醇禁断的问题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他吃了毒品上瘾以后，你要处理他原始的，他为什么需要吃毒品，现在有忧郁症，所以你要处理他忧郁症，可是你要再处理他的那个毒品的阶段，你就会变得很麻烦。因此在类固醇使用上，如果你要用类固醇，我建议你要跟你的医师非常非常密切的配合，不要随意的认为类固醇很好用然后就去买回来用，这是非常非常大的风险。类固醇的风险就在于滥用，请不要滥用类固醇。